啊，马克，嘿吼。后来咱做伙来这个所在吼，来，咱来分开马克福音第1章吼，一个话来吼，一个话来啊，大家拢有当啊，做伙来读吼。后来咱会当面，若无的人会当做伙看吼，后礼拜就需要搁请假来吼，来托福音吼，你爱人会当去支持吼，咱来谈啦吼，第1章第1节吼，咱来开始吼，大家出声来读吼，出声来读来，上帝的囝耶稣基督的福音安尼开始，先知以赛亚的册记载，上帝讲。看，我找我的使者做你的先锋，伊要甲你开路，有啥伫旷野要看，为着主准备道路，为着伊受得小路。果然，约翰伫旷野出现，甲人洗礼，宣扬讲，要悔改，领受洗礼。上帝就赦免你的罪，犹太逐所在有真侪人，甲耶路撒冷所有的人拢出来去约翰遐告别家己的罪，伫约旦河对伊领受洗礼。约翰穿落高门的衫，摇下皮带，食草莓甲野蜜，伊宣扬讲。有一位比我较有权力的，伫我后面再来，我连扶落去，甲伊口下大，都袂砍着。我用水甲伊洗礼，故伊要用圣水甲伊洗礼。耶稣领受洗第50来，过无几日，耶稣对加利利的拿撒勒来。伫约旦河对约翰领受洗礼，耶稣一个对水面起来，就看见天理开，圣神亲像滚鸟降落伫伊身上，搁对天有声讲：你是我所疼的囝，你我真意爱。第2节，圣神随时催迫耶稣去旷野。伊伫旷野40日久，受撒旦试探，伊一直拢甲野兽做伙。毋过有天使伫甲伊侍候，约翰受了后，耶稣去加利利宣扬上帝的福音，讲时机到啊，上帝的主权得要实现啦。就悔改信福音，耶稣伫加利利湖边经过时，看到西门甲伊的小弟安德烈伫湖里伫拍网，因为因是掠鱼的。耶稣对因讲：来对我，我要互你得着人，亲像掠鱼的得着鱼。因随时把网放下。伊对耶稣，行无偌远，耶稣看到西比泰的囝雅各，甲伊的小弟约翰伫船顶咧整理网，伊随时呼叫因，因就将老爸西比泰甲请的工人放伫船顶，对耶稣去，耶稣医好邪神附身的人。耶稣甲伊的门徒甲加百农，按晓日一日到，伊随时一去回堂教示，众人对伊的教示感觉非常稀奇，因为伊的教示真有权威，甲经学教师无相像吼。一时会堂内有一个邪神附身的人，雄雄看出来。拿撒勒人耶稣
你莫插阮，你来买毁了阮是无？我知你是啥物人，你是上帝圣者。耶稣甲伊接鼻讲，点点对即个人出去，写神互迄个人安那抽出，抽出，大声喊一声，就对伊出去。众人就惊，议论纷纷讲，这是啥物代志？受官兵的新教师，伊命令写神，因拢降服。耶稣的名声随时传到加利利甲周围各所在。耶稣医好真侪病人。耶稣一个离开会堂，随时带雅各甲约翰去西门甲安德烈因兜。西门的场午拄在发热，倒伫面床，因随时将伊的情形甲耶稣讲。耶稣惊活去，牵伊的手，甲伊扶起来，伊的热退去，就甲因伺候。黄昏日落时，众人将各种病人甲鬼附身的人拢带来耶稣遐，通城的人拢聚集伫门口。耶稣医好真侪患着各款病的人，佮赶出真侪鬼。伊毋准鬼讲话，因为因知伊是啥物人。耶稣伫加利利传道。隔日透早，天还未光，耶稣就起来，出去偏僻无人住的所在，伫遐祈祷。西门甲东伴去找伊，因找着就甲伊讲，大家拢伫找你。耶稣因讲，咱来去附近的庄舍，我嘛通伫遐传道，因为这是我出来的目的。耶稣去加利利各所在，伫因的会堂传道佮赶鬼。耶稣医好麻风病人，有一个麻风病人来恳求耶稣，跪落去对伊讲。你若肯会当互我清气，耶稣满心怜悯，伸手甲伊摸，讲：我肯互你清气。伊的麻风随时无去，伊就清气。耶稣随时叫伊离开，严严甲伊吩咐讲：千万毋通甲人讲，不过你着去互这试验。佮照摩西这个规定，为着你有得到清气献祭物，通对众人证明。毋过，伊一个出去就四界宣传报扬这个消息，直到耶稣袂当公开入城，煞着带伫城外偏僻的所在，众人游园对逐所在去找伊。对圣经新的译本所以读起来，愈开始会感觉敢若无介好读啦不过读几遍啦有真侪字你就有识啦咱今仔读这本呢，这个是马可福音为什么老师要带咱读马可福音呢？当然读这本就是拢同款啦因为这个字咱也读了有识，咱家己读圣经的时候足清楚其实咱咧读书咧，譬如讲伫足地位较早有产品讲叫做胎哥胎哥即摆无叫叫做麻风讲麻风人较有较地位啦所以咱就看来讲这新的一本叫做麻风啦马可福音呢？马可其实伊上在重要一本册特点的，其实就是到底这个作者是啥物人？有人我是知影总是有人讲是马可，就是后来对保罗去传道的马可啦都是这个作者安尼讲的我一定安尼讲啦不管是安怎就讲，马可是四福音内底呢，
四分内底第一本写，差不多主后70年到80年中间，主后70年80年，真正所以有神学家讲，真正会当称做福音书，其实是马可福音啦。因为因路加、马太、甲约翰上尾写，约翰差不多主后120年，路加差不多主后90年，马太、路加拢分据马可写，所以咱较个是你会发现讲即个马太第8章14节到17节，路加第13、8节到40节，意思就讲，即段经文伫即两个所在有记载啦，安尼看就是讲马太甲路加其实是分据马可。来写福音段所以咧所以马可是第一本，马可福音咧，即本册上重要的目的，伊的目的就是要讲一个足重要的代志，就是讲伊要所有当时的遐人讲，耶稣是主，是基督，是上帝的囝，伊要讲即个啦。有人讲马可福音叫啥呢？叫做故事福音，伊拢用故事，伊内底所写的拢是耶稣发生的故事。因故事人咧讲故事，咧听故事较容易，较切底嘛，较知影原来这个故事咧讲是咱听较有啦。你若咧讲教人这足无味的就是当你讲耶稣故事的时耶稣安那医病，安那赶鬼，安那接伫遐个艰苦的人，安那去拄啊咱睇即段讲，伊去一个人因丈夫，伊写丈夫写足水因丈夫咧发热发烧啦，耶稣去来挽手，伊烧就退去啦。这就是你讲用故事，你讲耶稣是上帝，耶稣是神的囝，耶稣本身就是上帝，伊嘛是基督。所以呢，马可福音后面是咧讲就讲，伊是一本，就是咧传扬耶稣基督，就是咧传扬基督教的一个真重要的这个原始最原始的一个故事啦。因为马可伊甲保罗甲其他人去传道，伊嘛甲彼得同过。所以伊的故事的来源足丰富的，伊经过真侪人的故事，你讲起耶稣因为伊甲耶稣做的时间无一定长，总是有真侪故事是爱透过别人来讲，伊将伊记录起来，记录起来，目的就是讲耶稣是上帝的囝，伊就是上帝，伊是基督，基督，所以有人讲四福音其实就是宣扬耶稣基督的福音。叫福音是，啥物叫福音？福音就是大欢喜的好消息啦，就讲今仔听福音讲，赵老师，因为你们遮礼拜真欢喜7天所以台北市政府要将即个地划互恁这叫做好消息啦这个是这咱毋敢期待这啦总是总是耶稣来是好消息，伊带来是伊的医治，伊带来对人的真理头办。互人找着生命的记忆，这对咱来讲，这就是福音马可福音这一个足重要的特色，伊这个所在咱来看咱来看伊所传的内容伊才有讲到约翰咧传的洗礼叫做悔改的洗礼遮咧讲约翰约翰是一个伊伫传悔改洗伫旷野。伊看到创食啥物货？穿落刀门的衫，脚下披大只草莓甲野味这就是当时呢有一个就是为着犹太人，为着罗马人，犹太人因罗马帝国统治的时阵，这是一个支派，叫做色尼派，色尼派，这个人呢这个人伊是过足神圣、足简单的生活，就是讲过迄个真野生的生活啦。因无爱甲人谈啦，伊是足虔诚的。约翰咧传福音是叫做悔改福音。人一定有罪人有罪爱悔改，总是耶稣传福音毋是
咱来看耶稣伫咧传什么福音吼？在这下有这样吼，但所有看的我知吼，来14章14节是约翰本来咧传洗礼悔改的福音，但是耶稣咧传的福音甲约翰是无共的。约翰受了约翰后来受了吼，耶稣去加利利宣扬上帝的福音。耶稣是咧宣扬上帝的福音，讲时机到啊，上帝主权得咧神啊，就悔改信福音。即用上帝主权，即甲过去的方式完全无共款。上帝主权就是上帝伊遐掌管，就是咱咧讲叫做上帝国，上帝国，上帝国，上帝主权伫迄个所在。所以咱咧讲，咱今日传什么福音？真侪人咧传耶稣，传耶稣安怎？传耶稣会晓医病，传耶稣是神 ，OK， 这拢无问题。但是安怎？传耶稣煞无传耶稣伫传的内容。上帝国，真侪人无要传。上帝主权，上帝主权，因在伫迄个国度，迄个国度应该是安怎？迄个国度应该是一个充满公义、充满仁爱、充满和平，人甲人互相尊重，每一个人活出人的尊严，恢复上帝的形象。迄个就是上帝主权伫遐啦。总是因为人类的私心，人互相压迫。政权权力，意思上帝的国一直无去，人咧追求啥？要追求世界的国啦，追求世界的国，所以就有啥？有冤仇啦，有结冤啦，人甲人就互相攻击啦、私心啦，这毋是上帝的国，所以咱讲耶稣传耶稣，不但爱传耶稣的医治，传耶稣是神。嘛爱传耶稣所得传上帝的国、上帝的主权临在伫迄个所在，这就是为甚物咱的教会，咱咧关心社会公义，咱咧关心颂扬人，咱咧关心遐个上界弱势、被压迫的人，这就是咱的教会，咱的工作啦。所以咱今仔日伫即个所在，咱毋是干那甲耶稣当作神明咧拜，咱是咧传耶稣所带来上帝的国。因为迄个国咧临在伫第二亲像体里，咱就手作文就是安尼讲的嘛，对。咱敢若无要传迄个国，敢若传自我保庇，甲耶稣当作神，妈祖嘛神，观世音嘛神，咱就拜先神就好啊，对无？你拜耶稣要创啥物？你拜观世音，你无一定爱有迄落观世音咧传的内容，我无。拜妈祖，妈祖是甲你保庇尔，耶稣嘛毋是干甲你保庇尔，耶稣伊所传的是上帝的国，上帝的主权这个是非常无共款的，所以台湾的教会，咱来倒转来，咱要传是要传上帝的主权临在伫台湾这个土地，亲像伫天里，安尼顺，互人会当享受。真实的尊严、公义、人权，安尼这才是咱要传落来。好，咱今仔第一章完全袂帮咱咱转去家己搁读搁读个书，有一寡字牧师传咱大家读啦这个咱来看马可福音咱看92面马可福音第一章开始，顶悬有4字倒边遐罗马拼音罗马拼音，英文的 M 罗马拼音读做啥？做无啦，无无A 就是无妈，这就是妈，妈K 咧克有一个 H H 就是爆发音啦那敢若一个 K 叫做哥啦，有一个 H 叫做克，克后壁一个 O 无一点读做马克
啊，福音的 H 吼，你会当用好好福吼，啊 K 是迄个发音吼，叫做福吼，啊音 IN 吼，音吼，吼叫做马克福音啦吼，这条字咱本来了学的吼，啊后尾就会当慢慢来看吼。好，咱今仔日咱第一咱就马可福音第一章，咱就到遮吼。啊，咱后礼拜继续第二章。啊，大家等哦，这字你愈读愈熟啦。拄开始是较无熟无要紧吼，较2、3章你就讲啊，这以后要读圣经最简单的啊吼，无遐难啦吼。好，咱放生活头就祈祷。主，阮感谢你，互阮今仔日神安息日，阮特别伫礼拜刷阮三角对圣经的话三角来串联，怎样来读圣经？由上帝你的神降伫阮的中间，通过阮的主耶稣基督，伊成做阮的主，成做阮的基督，也特别用所传上帝你的主权，上帝的国降临伫阮的中间。当然，阮也去继续刷着耶稣的脚步。就是要将上帝你的国、你的主权传递伫每一个角落，愿台湾每一个所在，用上帝你的公义、你的真理、你的仁爱伫迄个所在，互人见若认捌你，就通上帝你内面来成做你的囝儿，来享受你听的甜蜜。啊，你赐福阮今仔日的聚会，不是阮个人今日面前就会使，天地祈祷，主要说圣名，阿门。